今天要来带你们看我的化妆台，然后这是我的房间。好，这边开门，这是浴室有点乱，就不开给你们看了。然后这边呢是衣橱，然后进来看之后呢，这就是我平时直播的时候会用到的灯，我就坐在这个地方直播。这个是我的床头柜，这是我的床，这是我最近在看的一本书。这边是我的化妆台，我穿得非常的居家，见谅一下。然后这边就是电视。我的化妆包会一袋收在这边，是因为我自己有时候要去工作室拍影片，我怕忘记带一些东西，就是这些是一定，我基本上都非常非常常用的。再来看一下柜子有什么东西，是遥控的游戏的手感，大家玩游戏可以用的。是我鼻子过敏的时候吃的药，对，然后隐形眼镜啊，我平时戴隐形眼镜在这边，然后眼影，这些颜色比较俏的眼影盘，这颜色很好看，长这样。就是很好玩，我今天眼妆就是用这个画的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是这个平价的保湿面膜，这不是很贵，我觉得随时拿来敷还蛮好的，感觉就是保湿效果很不错，然后也是温和的，因为春雨嘛，就是比较敏感性的肌肤都可以用的面膜。但是就是像敷这种比较平价的面膜，你就不用去幻想说它的效果完全会跟专柜一样，是敷完立刻所有的皮肤状况完全大提升。基本上它可以让皮肤比较保湿啊，然后舒缓的感觉不错，我觉得就 OK 了。所以我是在家里偶尔敷这样子，就不一定是要工作的时候才拿来敷。再来呢，就是宝益，但这个是空瓶了呀，因为我之前想说要拍空瓶记，所以有些空瓶会稍微留着给你们看。我正在用的宝益面膜是在我的浴室随时用，就真的超好用。然后在这个抽屉就是放一些粉底液这样子，然后一些底妆的东西蛮好用，都放在这边。这也蛮好用，这是我之前在日本买来的粉蜜粉。然后我觉得粉底液的话，植村秀算是真的蛮薄透的，蛮好用的。这就有点太厚了。OK。我们从这边这样看过去好了，先看这个。好，这个是我的手表，我有两种手表比较常戴，就是如果要穿比较帅会戴这个，然后比较优雅会戴这个。然后这是我最近在试用的一个身体乳，祛痘的，很好用，之后再拍影片给你们看。然后这些都是我的口红，在这边。然后我口红比较不会根据季节去变换，是因为厂商每一季有新的口红都会寄给我用，然后那时候我就把新的放上去，然后旧的如果是我很少用的，然后又比较久了没有再用，就把它丢掉。然后基本上我口红不会送人，因为我觉得口红是非常个人的东西，那卫生要很讲究，所以我不会去送人家口红。然后是身体乳，这新的我还没用过。然后这个化妆水，就是韩系的化妆水来讲，我用过我觉得真的是最有感觉最有效，就是这个，就是它这个可以让整个皮肤的状态全面提升，可是它不会很黏，所以我觉得夏天用这个超好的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我之前在那个影片我跟你们讲过，这也很好用，所以我就都继续留着，都是属于比较清爽，所以我夏天都可以选择比较清爽的水，不要太闷的那种。我觉得在夏天不管是会不会致痘或致粉刺，主要还是擦起来的质感会很舒服。这个呢是我平时在用的脸部的乳液，这是我的防晒乳，就是夏天的话防晒乳我尽量一定都会挑这系数高一点的。然后我还有很多防晒乳就放在工作室，有时候拍影片给你们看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我还蛮喜欢用 La Mer 的东西，是因为我觉得真的蛮有效果的。然后他们这个也是保湿度蛮好，可是它很粘稠，所以它其实并不太适合在夏季用，我觉得啦。但是它的急救效果很好，只是真的比较粘。OK， 所以如果怕粘的人，夏天就可以先注意一下，可以买他们家比较清爽的。这个是我之前拍影片跟你们提过那个香氛。再来呢，就是这几罐精华液，是我之前拍影片都跟你们说过的，这是便宜又好用，可是这比较温和，所以我觉得它可能你刚用一个礼拜，你不会觉得很明显的不一样，所以你可能要用一阵子。我自己用的感觉是差不多要用到半罐。之前刚生完小孩的时候就是用这一组精华液，然后那时候也是夏天，所以我夏天之后还蛮喜欢用他们家的精华液，可是在秋冬可能会觉得有一点不够力，就是可能润度都还比较不够，可是夏天用它是超级温和的，就是不会觉得很闷很黏，但是我觉得是有效果的。这个是香氛，这是喷家里香氛，那我觉得它味道有点太重，所以其实就摆着就没有什么再喷。这是我跟你说超好用的眼霜，超好用，这是一个法国的牌子，但它价格是比较贵一点的。对，然后它是我觉得对皮肤的紧致度感觉还蛮好的，就是有一点纹路的时候用它，我觉得隔天会比较不会有那种小小细细的干纹，是蛮有效的，这个很好用。然后再来呢，这是他们家的乳液，他们家乳液很酷的地方是有这个探头，是可以测，
测皮肤的保水度怎么样。大富这个探头原因是想要告诉你去测看皮肤保湿度如何，如果保湿度 不好的话呢，你就要早晚用它，然后如果保湿度 OK 的话就可以晚上再用它。但我自己比较懒得常常去测它，皮肤特别需要润度的时候就会用它，因为它的润度还是比较好一点，跟这个比起来这稍微再清爽一些，然后这会再润度再高一点点。然后就是他们家都是比较贵，可是是真的就是质感很好，就是很细致的保养品。La Mer的话呢，就是我皮肤敏感的时候，然后重度脱皮的时候就会用它。La Mer真的还是好好用的，天哪！就这几罐我觉得都很好，这些。但是如果是换成夏季的话呢，我就会比较少用这两个。夏季的话就用它比较好，因为它比较清爽，它是水润的质地，而且它真的是维持整个肤况效果非常的好。这两个，然后这两个也是属于急救型的，然后但是它比较润。所以也不是夏天常常拿来用的，不过它来急救真的很有效，只是有那种痘疤，它退颜色退得很快。它其实质地是非常的胶感的，所以其实不好脱开。但是它好用的地方就在于，我很常把它放在那个保液之前，就我要敷保液之前先挤一颗，然后涂完脸上之后再敷保液，然后卸下来之后效果真的超好，超好。但是单独用它，我会觉得有点难推开，然后就没有那么好用，很奇怪。就是要配面膜就比较好用一个。然后这是一些绑头发的东西呀、啊、什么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这是我老公在我上一支影片，上两支影片，然后他看到我说他们家出新的，然后我没有，他就去帮我买一个送我在。机场的时候，他前两天去香港，然后顺便帮我买，还没开，有太多东西要用了。这个是我之前口角炎，然后买的药，还蛮有效的，就是口角炎很快就好。然后这就是脱毛膏，我还没有真的拿来全身脱过，我有局部脱毛过，我觉得很好用，直接在你的毛发上面，然后大概放个五六分钟擦掉，就完全没有毛，真的很有效。我有次在直播室用过，效果真的超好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我的化妆台，然后又弄乱了，糟糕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房间的化妆台。好啦，那希望你会喜欢这支影片，拜拜。